座舱的资深经理竟然在机上执勤的时候大呼睡翻天，平面媒体接获了投诉，在24号华航罗马飞台湾的班机上，经理竟然就在空服员的座位上睡觉，而且长达1个小时的时间，甚至呢他还频频的打呼，惊动了旅客。华航调查这个座舱经理，他坦诚不小心睡着了，除了表示很懊悔，华航也将表示会祭出惩处，并且向社会大众道歉。鼾声大到惊动其他乘客，而且长达1个多小时。但打呼的不是别人，而是华航座舱的资深经理。坐在空服员座位 Jump Seat 上，呼呼大睡了起来，而且就在执勤的时间，乘客看不下去，决定录影投诉。他们应该有他们休息的空间呢，他可能在他的休息空间会更妥当一点。他们工作很辛苦啊，如果就是只是睡觉，就算打呼，但他们就是要抓紧自己的休息时间。座舱资深经理睡觉被抓包，不过也许是罗马飞台湾长达12小时的飞行时间真的太长，民众不忍苛责。华航事后也调查座舱经理，坦诚执行时不小心睡着，也觉得懊悔。华航祭出惩处，并向社会大众道歉，也承诺加强人员训练，并提醒组员执勤时如果有任何身体状况，应该立即回报。飞行上面的话是很疲倦的，可能难以避免。可是工作守则上面的话，其实都有写得很清楚，就是在起飞跟降落这个时候的话，是最容易发生意外的时候，所以我们一定要保持全神的灌注。国内外空服员小睡片刻、累瘫睡翻的画面，网络上屡见不鲜。但长程10到12小时的班机，虽然可休息3到4小时，短程6个小时内也可休息1个小时，不过都得在休息室休息。虽然说片刻休息不为过，但还是得找对地方、时间休息，兼顾机上安全以及休息品质。民事新闻综合报道。